随着国境开放，台湾灯会作为台湾最具代表性的活动之外，也是国境开放之后的第一个大型活动。不少国际贵宾与采线团都纷纷来到台湾，也为台湾接下来的旅游潮打头阵。我们期待啊，他借由这次来到台湾，从灯会开始，体会我们台湾的美景哈，来带来更多的这个旅游的人潮。而为了吸引更多国际观光客，王国材也表示，交通部将规划新台币60亿元的预算，提供给自由行的旅客，每人新台币500元电子储值票证，例如悠游卡或一卡通。搭飞机就送高铁票，如果是转机就送半日游。另外，交通部也将补助国内外的旅行社。开了18年的餐厅，然后2年因为疫情转型，现在我们就是有音乐节才去做这个摊，所以我们没有实际的店面来做，我是觉得效果不大了啦。我觉得这个政策很好，因为疫情发生的时候有推出一个那个台湾配的挺原民的一个方案，那时候就蛮帮助我们这些因为疫情受到困难的一些店家啦。目前行政院订定的疫后强化经济与社会韧性及全民共享经济成果特别条例草案送立法院审议中，待草案通过后，再促进公共运输、加速观光客访台等相关预算案将送立法院，预计4月实施。而王国材也已要求交通部观光局优化64条台湾好行路线，务必延伸到高铁、台铁等重要场站，以利国际观光客访台旅游转乘不同的交通工具。《原始新闻》总部大使布拉瑞安台北市采访报道。